今天在户外，我们一起来测试一下这一台维修之后的大疆 mini 2性能是否正常。我们先将 mini 2升到空中，看一下它的悬停稳不稳。目前的悬停是没有问题的。我操作遥控器的左杆，让它进行一个往左转向，没有问题。然后让它往右转向，也是没有问题的。无人机上升，没有问题。然后无人机下降，也是没有问题的。这个时候我要来操作遥控器的右杆，让无人机往前面飞。指哪打哪儿，没有问题。无人机后退，没有问题。那么现在我将无人机进行一个飞高飞远，来检查一下它其他的功能是否正常。我现在要打开无人机右上角的3个点，在拍摄这个地方辅助线对角线点上，然后9宫格点上。我要让无人机从这个树林当中穿过去，看一下这个9宫格辅助线是否正常。我有10多天没有进行无人机的一个飞行了，还是稍微有一点点紧张的，我也生怕出错，而且进行这种边录屏边飞行，尤其是我这个人的头像弹窗，我怕它也有所影响。那么这时候我同样还是要借助这个9宫格，将无人机从这个树林当中让它飞出去。9宫格这一块的辅助线是没有问题的。那么我继续将无人机往前面飞，然后我要开启无人机的一个普通档，目前是最慢的平稳档，我现在开启普通档，然后这样无人机飞得快一些。我将无人机继续往前面飞，飞高飞远。今天的天气非常的不错。那么这个时候我将无人机进行一个上升，我要看一下它能否突破120米的这个限高的一个距离因为我的右上角这边安全遮地最大的高度我调到了最大500米，我看一下它能否突破这个120米。今天嘴巴有点干，说话有一点结巴当然大家能够看懂能够听懂也就可以了。没有问题，可以突破120米。试一下云台，可以往下俯扣俯扣没有问题，往上也没有问题。那么这里我还要测试一下，在操控这个地方有一个云台模式，我们普通的模式是跟随模式，我现在把它调节为 FPV 模式，我试一下它能否正常使用。云台我将往下俯扣一点，往右边飞FPV 模式没有问题。FPV 模式拍出来的这个视角它主要就是一个斜的我以前方的这个湖面作为一个参考， FPV 模式就是一个斜的正常的模式它就是一个平的。我现在无人机让它往左边飞可以斜过来没有问题。那么现在我把这个云台模式改为跟随模式就是一个正常的。同样我还要测试一下无人机的一个自动返航是否正常。自动返航我们一般点击画面左边的这一个箭头下面有一个这个 H， 点击一下点击一下就会出现一个一键降落或者说是一键返航。我现在要点击一键返航，就把这个返航按着不动，然后现在松开，等待无人机的返航。看一下这个一键返航目前是否正常无人机望向这一边，因为现在是已经5点多钟了所以说太阳快要落山了，所以它是一个逆光的。我可以看一下我们看一下下面的 H135 跟那个 D 这个数据。之前无人机的返航原理是先无人机到这个返航的高度，再进行一个往人的方向飞。它这次给我来个反的，是先到我的头顶先到我的头顶，然后再进行一个下降各位来看对不对？现在
它到了我的头顶，目前 D 0.4米，就说明是在我的头顶上方啊，上方能懂吗 ？D 就是我跟无人机的距离，在我的0.1米上方 ，H 就是无人机的高度，它是先到我的头顶，然后再进行一个下降的。啊，一键返航也是没问题。目前我已经听到无人机的声音了。啊，刚才所测试的这一台大疆 mini 2啊，寄回总部维修之后，我现在点击取消降落。啊，寄回总部维修之后的这一台大疆 mini 2啊，不论是从它的操控，然后还它的性能，甚至它的一些功能啊，我刚才测试，大家也都一起看到了，是正常的啊，说明这个维修的啊还是比较满意的啊。今天的测试就先到这里吧，各方面都是没有问题的啊。经过测试所得，这个维修的出来的效果也是相当的不错，而且整体机器的一个清洗保养做的也是跟新机子一样的啊，所以说如果觉得还有别的问题，您可以通过视频下方留言，把您的问题打在下面，这样您的问题可以让别的朋友看到，别人也会回答您的问题，比我会更加的专业。如果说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还是希望你能够点赞、关注、转发一下。今天先到这里，下个视频